帅哥张广成、许光汉。台北市府前众星云集，全都盛装打扮，艺人杨锦华一袭粉色西装，搭档帅气小生凤小月走红毯。徐若瑄、林依晨则是短发凑力现身，身穿缤纷小洋装。炎亚纶更携手孟耿如走红毯，意外让主持人黄子佼夫妻合体。孟耿如，我们等一下回家吃什么？大秀恩爱成为另类焦点，但今年2020台北时装周压轴时尚秀，台北市大家长也精心装扮。两位有巨星的架势，让我们欢迎柯文哲市长。柯文哲穿上两件式深蓝色西装有备而来，老婆陈佩琪更是全场焦点，梳上个性油头，整套无袖硬挺洋装，看起来架势十足。有时尚风味，有个人品味的一个衣服。那我今天觉得很好看。这次时尚大秀有百位名模共同演绎台湾设计师品牌，欣赏作品当然也要搭配音乐。有嘻哈男神瘦子、潜力新星吴卓源在大秀接力飙唱。时尚秀压轴演唱是歌手林宥嘉，一身黑装扮加上黑帽遮住双眼，一改阳光形象，神秘气息深情演唱，帮我们记录这一刻。一年一度台北时装周虽然遇上风雨，仍不减精彩度，用惊艳时装美好歌曲画下句点。记者林梦昌、林秀仪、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